讓我知平凡人能平凡開心，會緊記萬大事，事事亦專心，再小的小細節仍能忘形時臨危時完全拿得穩，行行重行行仍小心，有分寸直路寂寞路亦歡心。會緊接對少少小節也貼心，從前漸漸地慣了要體貼待人，已經不再問，學會固執毅行，悠然慢慢活維持平和的心。快聽完整版啦！我記得嗰句啦，行行重行行亦小心，有分寸直路寂寞路亦歡心，記得這手勢會平衡，憑圓融愛到有恨亦沒有裂痕。我記得，下次記得呢。